万万没想到，把花甲放入锅中蒸一蒸，出锅就是一道大人小孩都爱吃的经典美食。今天就把我开饭店30年经验分享给大家。河边捡的花甲，倒入我家的清水，放1勺盐和少许食用油，浸泡30分钟。这是花甲吐出泥沙的关键。水开上气，大火蒸3分钟，这样蒸出来的花甲才鲜嫩不老，汤汁也非常的鲜甜。倒入碗中留着备用。然后准备1根丝瓜切成滚刀块，油热放入蒜末煸炒出香味，倒入丝瓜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您就点个关注支持一下吧，万分感谢。翻炒至断生后倒入花甲，再淋入蒸花甲的原汤，1勺盐调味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丝瓜炒花甲清淡不油腻。天气闷热，喜欢清淡的朋友也收藏起来回家试试吧。